今天林子哥真是这么多，二星还过不去，你说小子怎么办呢？你说说，林子哥也不能每天都来。啊，当头炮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梁班，我飞上去。哎呀，谁想我了？狠狠的想我了？谁这么想我？后边的话有可能还会用，后边偶尔的话我们会下下夜八，夜九神翼太难下了，现在天天下系统号比较多。也就不是真人啊，有的时候后半夜，你比如说我这匹配夜八，他这个我匹配在天天象棋，如果匹配不到神翼的话，他可能会给你匹配夜九，但是不会给你匹配到夜八，他会给你安排一个系统啊，让你跟机器人玩一玩，纯玩。这个上面相对真实一点，我用着是不错的，这里边厉害的人也很厉害，我经常吓不赢的。哎呀，空调已经关了，周周哥。狗打喷嚏天要晴，周周哥，我又不是这个邓大哥，我又不是狗，你这话说的。去。欢迎家哈哈哥闪亮登场，给我家哈哈哥来首咖啡屋吧。你有段时间没来看我了，这个钻粉都掉了呢，要不要给校区一个钻粉呢？欢迎我们家旺夫大哥光临直播间。每次走过这间咖啡屋，哦，出差去了，怪不得这段时间。来看笑笑，要不要给笑补个钻粉呢，啊，哥？好好几天没来看我，钻粉都掉了。哎，这么走的话就拱兵，对方吃炮我就吃炮，还瞄着嘛，对吧？同时他要拱兵我就打狙，对方吃了再退嘛。你看这小兵拱的气人不气人？欠揍不欠揍，飞象局依然走得很好。他们菜鸟春大哥，小满小屋啊，金兵这步棋特别精彩。这样的话我帮金炮带着将军，谢不家将军有老反的温暖支持，然后退炮再打个羊肉串啊，退炮再打个羊肉串没毛病吧，这棋走的非常精彩，这步棋比较简单又清晰。去。将军，啊，对方打过来将军，我回个象，我不能进马踩呀，是吧？进马踩对方吃我，啊？啊，给他个毁棋的机会吗？这种棋法很难看得清楚，不会吧？这个好。
靠，东方的说这机关不错的呀。狙击。俺先打过来进狙，这个棋进炮带杀。嗯，这样的话呢，对方进狙吃我的狙，我先退马吃一个，下一步进炮带杀，对方两个狙都交在了这儿。先打这个马，有进炮的棋。然后你走这个车，我就把这个车吃了。你先吃这个车，我就退马，先吃车，然后再吃车，再进炮的。有进炮的先手，所以对方得先出将，我再吃这个车。嗯，讲得明白吗，朋友们？我打过来，嗯，对方先吃车，我先吃这个车，然后对方得出将解掉我方进炮，然后再吃这个车。啊，有点复杂这个棋。直播间还差最后十分钟的时间了，还差最后十分钟的时间了，不吆喝笑就过不了星了，朋友们。直播间还差500个鱼翅、10个星、4个飞机、15张卡，4个飞机、15张卡刚好过个星，希望大伙能够多多支持，谢谢我们望悠花开大哥的九州一掷。嗯，再过不了的话，过不了了，亲爱的朋友们。嗯，我有点着急了，今天莎莎在吗？莎莎在直播间。峰哥没来啊，专家叔叔来的话，叔叔一个飞机，再加上大伙一吆喝是吧？哇，有点难。哎呀，林子哥给咱们把一星、二星的进度条都快拉满了，咱们还过不去呢，那太难了。看字儿看不清楚吗？谢谢我们家霍尔哥的温暖的卡。那要不咱们换个棋试试？啊，这个棋就是这么走，先退嘛。然后呢，我方有进炮的先手，所以他得出将，我再退嘛。这个棋对方想半天，跟我想的是一样的。这棋早就讲完了，留出点时间吆喝吆喝任务。谢谢我们家菜鸟春春哥的666，感谢我们家天人合一大哥的门卡。嗯，直播间还差4个飞机。10张饭卡的超难任务刚好给笑笑过个三星，过个二星儿呀！别提三星了，哪有这个福气呀、啊？过不了三星了，咱过个二星儿。11点，马上12点了，马上12点了，大伙儿这个给笑来个低保。谢谢我们家丰收哥的又一张温暖饭卡，还差7张饭卡，还差7张饭卡。嗯，谢谢我们家天人合一大哥又一张温暖的饭卡，4个飞机，7张饭卡。啊，刚好过超难的任务和福星挑战的任务啊，查了400个鱼翅。哎呀，林子哥11点就给笑快过了，12点了也没过。谢谢我们家周周哥的办卡呀，现在就是如此的艰难呐、啊，林子哥呀。嗯，谢谢我们家天人合一大哥的办卡，感谢我们家钻粉大哥的支持。直播间还差最后4张办卡，4个飞机了，不吆喝过不去了，还有15分钟就12点了，而且最后两分钟不行的，最后两分钟会打到第二天。嗯，谢谢仔仔哥的支持，感谢仔仔哥的小幸运，仔仔哥什么时候过来的？欢迎欢迎。这样的话，在这个局面下，对方看了半天啊，这发现自己丢了个子儿。丢了哪个子儿呢？炮打马这个棋，丢这个棋多吃了个马，丢的是这儿的这个子儿。打过来之后有进炮重炮杀，然后把两个车换了，多了一个马啊，在这儿呢。不知道大家看明白没有？效果反应比较快啊。对方这棋还没明白的时候，我这棋已经讲完了。这个留出点时间吆喝吆喝礼物啊，过过小小任务，过过小任务不多了，所剩不多了。有没有大哥带头，咱们共同支持一下？欢迎凤凰北吹，欢迎人生四起。谢谢我家天人合一，我们家钻粉大哥的办卡，帮笑把办卡的基础任务过完了。欢迎我们家老唐闪亮登场。哎呀，老唐啊，太难了，叔叔啊。哎呀，
12点了，还有10分钟，12点20星没过呢，太难了，笑在这儿跟大伙儿要个二星的任务呢。欢迎天空大哥哥管理直播间，百家争霸还有10分钟，12点，我们二星还差不到一个火箭，四个飞机的超难任务，大家政策终于过个心了，亲爱的朋友们。哎呀，这么不好吗？现在最近是太难了，像要礼物大伙儿就都跑了，人也没有，办卡都找不着了，中间行情不太好，笑在尽力维持。人笑心都在滴血，想哭了，但是不能哭，要笑，先过一个心儿。好的，好的。老黑来了，先把二星过完，争取咱们家老唐叔叔的过到三星上啊！今天老唐来了，咱们应该有机会还能多过一颗星儿。四个飞机有没有大哥？大家众策众力，先过一下。